有很多保养品抹在脸上，其实大家都白抹白擦了。市面上许多胶原蛋白的产品宣称说可以抗老回春，就相当受到女性朋友的欢迎。但是在这里要告诉您，英国的科学家就痛批这根本是胡说八道。连国内的医师都表示说，像胶原蛋白就是因为它的分子太大，人体根本就没办法吸收进去。为了永葆青春，不少女性习惯每天补充胶原蛋白，不管是吃的、喝的还是擦的，都标榜可以抗皱美容、深入真皮层，甚至有许多产品还宣称可以回春、抗老化，但事实上根本不可能。要是蛋白质分子量都是很大，皮肤都没办法吸收，不管它是切成几段都是一样，身体没办法吸收，所以它不可能渗透到真皮的真皮形成胶原蛋白，它只能在表皮作用形成一个保湿膜。如果可以增加真皮的胶原蛋白的话，那真皮的胶原蛋白也会跑出来啊。胶原蛋白分子大，皮肤无法吸收，擦在脸上顶多只能保湿，但一洗脸一样冲光光，不止擦的无效，喝的也没用。在胃液里面已经被破坏掉了，所以它也不可能在吃了胶原蛋白之后就补充皮肤的胶原蛋白。医学证实，要想回春抗皱，靠外界补充胶原蛋白几乎不可能。目前除了非手术性的拉皮可以增加真皮的胶原蛋白，正常作息、营养均衡才是延缓老化、永葆青春最正确也最省钱的方法。